他会问这些问题，其实我觉得后面都有一个隐含的一个概念，就是最近有不少来自于北京的压力嘛。那这个压力特别是就是不管是在台湾这边想要办一些军事侵略的论坛，或者他实际上就是用军事的威胁嘛，都是与日俱增，就是不管是可能在海峡的中线去飞一些飞机，或者是说去在我们各种不同的管道里面去，像 AIT 新馆开幕，当时我们去 announce 这个 digital dialogue 的时候，那总统也特别去提出说，哎，就是在那个时候就在附近的周边就开始有一些军事的行动，所以这个都显示说北京目前正在打破就是长期之间大家各方一起维系住的这样子一种和平的一个情况。那所以我们在这个情况下，其实我们在做的事情不只是我们在台湾自己内部用刚刚大家听到这些方式去对峙，也包含我们去寻找这个国外友人的这个援助哈。那在这边其实我在来这个美国的时候，我们的住处有给我一份这个最近这个美国的有我言论报告，好比像说像我们美国的国务卿蓬佩奥，那在上个月在众议院的外交委员会的听证会里面就说，美国正在采行各种各样子的行动来阻止北京对台湾的外交孤立。那美军的印太司令部的司令 Davison 也在听证会里面指出说，诶，习近平企图用一国两制来谋求所谓的统一，这个也没有办法代表双方人民的共同意愿，所以美国会信守 TRA 的承诺。那其实我上个月去东京的时候也日本非常重要的一位涉台的人士会面，那他也很主动表示说他们会全力支持台湾，不管在 WHO 我看到门口有那个联署，或者国际民航组织啊这些的加入。所以其实我们刚刚在那个 digital dialogue 里面看到的那一些大家的 consensus， 这个是很就是善用科技丰富外交的一个方法，是让全世界知道说台湾跟美国有一些共同的一些价值。那这些价值不是说好像两国政府的外交官谈定的，而是说大家有一些共同的愿望，所以也是真的非常推荐大家有空的话真的是到我们的 digital dialogue 去看。那但是当然虽然有这么多的外援目前其实这个最高票的之一就是希望美国可以多参与总统杯社会创新黑客松，但是这个其实去年我们这个 AIT 的处长梅建华处长其实就有来总统杯黑客松，那我们今年也会更多的去拓展。不过当然就是说虽然有这么多全球伙伴的支持跟协助，那我们也无可讳言说台湾目前面对的情势，大家刚刚问这几个问题所代表的其实就是可以用险峻两个字来形容。那在我看起来其实就算是说要维持现状，就是维持台湾民主自由的这个现状，其实都是已经充满了挑战。那所以我们在这个捍卫这个民主自由的过程里面，大家可以看到说我们一一处理嘛，刚刚看到就是资通安全法上面对于一些威胁到我们的通讯安全的，或者是我们在假讯息的防治上面，或者是大家最近有看到我们对于媒体的一些这个，其实都不是为了说一个党或怎么样，因为 我自己其实也没有党派，是为了说台湾不会被这一股就是集权的这个侵略去把它好像是撼动到我们的自由跟民主。那所以我觉得在这里面就是大家这边问的问题，有一些是政府可以做的，那政府也正在做，那有一些是必须要整个社会去 wake up， 就是去了解到说这个是真的是一个新的一个情势。那大家不管是在 LINE 上面就是主动的去检举不实的讯息，或者是说在这个 digital dialogue 里面，或者在自己可以用的 social media 里面去 spread the right message， 我觉得这个才是真正的很重要的一件事。